啊？一折我表示。一个杜拜钱大概是十块钱台币。杜拜钱是一个杜拜钱十块台币。大概十块钱台币。他就是用 Euro 美金都可以。美金、欧元都可以收，都收，只要是钱他都收。那欧元的话，好像是一个杜拜两个杜拜钱是一欧。这边没路啊，这边没路啊。啊？都有最好多。最好，你的变速箱啊，顺看麦。这边没路啊，这边没路啊。这边没路啊。哎，没路啊！那边没路啊。